那这么说，二位也没看见事故发生的过程？啊，我们去的时候，那车已经翻在那儿了。那么在现场有没有什么值得注意的情况？哦，哎呦，那个车撞的哈稀巴烂，车里的人一动不动，围了一群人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还好我们到得及时，让你协助调查，你扯这些乱七八糟干什么呀？我们有目击证人，而且联系方式我们都已经记下来了。哦，那好，可以给我看看吗？哦哦，你看，啊，谢谢，这个很重要，可以给我吗？可以的。给，非常感谢二位的热心帮助啊！你看，还让你们专门跑一趟，真是不好意思啊。这都是您太客气了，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